我是观光列车长在2010年6月23号，然后无主站6点25分所拍的是4100019沿线看北湖站，汐止要705.76阿法全车，下一站汐止。你要吃姜花蛋啊？日本人他有个这样。我的402次姜花东岩港，日本的泰鲁格子姜花，在西站，跟四个颜色姜岩香港北湖，另外有七零五的青鸟，阿发全都教会了，西口安全了吧？下一站西口。